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全球瞭望，我是郭崇伦。川普总统的绯闻案最近有新的发展，这会怎么样影响到他的外交政策？我们今天特别邀请到政大国安中心美欧所的研究员严正声教授跟我们一起来讨论。严教授好。好，崇仁好，各位观众大家好。严教授，我们之所以想谈这个问题，主要是昨天朱扬尼在接受福斯电视网的访问的时候，特别提到了说，之前我们知道川普的私人律师曾经有付13万的封口费给那个风暴女，就据说他曾经跟川普有一夜情的啊。那现在朱扬尼说，川普曾经偿还了这个律师的垫款，后来川普也自己发推特来证实。我的好奇是，川普原来说他完全不知道这个事情，这个是不是证明了川普是说谎？然后现在为什么又要这样子来谈呢？我觉得当然他是在说谎啊，但他到目前为止还是不愿意承认有这个一夜情。那当然，大家就回头来问了，说如果没有一夜情，需要封口费吗？对啊，对。但他说对不起啊，他说这个名人啊，他常常有些封口费啊，就是先花下去，免得出一些不必要的困扰。他说假使你这样去想，假使今天这个风暴女的这个事情，就是在2016年10月啊就冒出来了。如果说今天真的就冒出来了，那会不会来不及去证实是真还是假，影响选情，就冲击到选情了。所以我先帮你封掉，免得就是说有一些变数嘛。我觉得这个大概也说得通。可是川普一开头是否认他知道这个事情，律师寇恩一开头也说，他说我自己掏腰包付的，他说我老板不知道。然后川普也一开头也说，寇恩跟他其实这个所谓的律师跟这个客户之间，他说有一部分是他处理。川普当然企业很大，所以他的律师很多。可是科恩可能处理一部分的东西。可是现在 Giuliani 他们 CNN 讲了4个英文字，就是说他把他们而且是分期付款会还给他，然后没有用竞选经费。那这个表示是说，川普完全知道这件事情。那整个你不可能去否认你知道这个事，但是川普还是说没有一夜情啊。那这个会不会未来会有新的东西发展出来？但我认为他今天主要去强调就是说，川普我自己掏腰包，我分7个月付给他，那表示说我没有用到竞选经费。那这个东西就是现在大概的焦点所在，就是你如果用竞选的经费用在这个上面，会有问题的。朱扬尼当然以前是跟川普关系蛮近的，但是他最近有新的身份，就是他加入了川普的法律团队啊，帮他做辩护，所以他现在讲的话是有他的特别意思，不是只有川普的朋友而已。没有，而且人家还问他嘛，在访问时候问他说：“你这样讲，川普知道吗？”他说：“我的事前跟他先都讨论过的。”对，所以外面是有人怀疑，就是说现在是不是先短痛来这个防止这个夜长梦多，就是也许现在事情有些变化，逼着他们非得要承认不可。大家都说这跟几个礼拜以前检察官去搜索川普的私人律师科恩的住宅以及他的办公室，还有他暂时搬出去住的旅馆，可能收到一些东西，让川普现在不得不改口，是不是？我认为当然应该是有一些他获得了一些资讯，或者是说有些人担心科恩可能会不那么可靠。虽然我个人认为科恩应该还蛮可靠，可是万一他今天也做了一个认罪协商呢？所以就先把这个事情讲清楚稍微让大家这个方向说，确实我知道这个事，但是这是我们名人常常做的事情。这个就是他可以举出很多的例子，说当你这个被这种困扰，你去封口，我们也看台湾有的时候也会有嘛，就说某某企业家，对不对？结果封口的最后结果发现那些什么小三啊什么还是真的嘛，对不对？就是到最后还是这样，但他要拖过这段时间，可能就希望说不要到这个调查往他这个竞选经费有没有被挪用这个方向走，而是说，确实我曾经付过，但是我们这个关系就是因为我在选举很难一时之间把这种指控
做过还原的很清楚，所以我先封口。但是现在我是坦荡荡，他敢这样子讲。理论上来讲，这个事情应该可以查得清楚的，因为你比如说你付给你的律师他的汇款记录，对，这些应该都有，这些应该都有。你最后再查下去的话，应该可以证实或者是否定掉川普讲的这个说法。而且你不要忘记啊，美国跟我们最大不同的就是说，虽然我们这个企业界有开支票的习惯，我们 personal 很少用，对，他们的这个 personal check 都常常有的，对，所以你如果今天真的是你 personal account 嘛，如果说而不是竞选总部的 account，对，那你开的支票，然后这个银行一定还有那个原来那个支票的原本的盖章的什么地方兑现了什么什么时候 deposit 都有记录的，应该。那如果说我查不到你这个每个月一次7次把它分，那我觉得就会有问题了。我们刚刚讲到朱耀尼最近加入川普的团队，辩护团队。事实上，川普最近他的辩护团队里面有大换血，对，最主要的一个律师 Ty Cobb 他突然退休，现在换上了一个就是以前帮克林顿打这个弹劾案官司的一个人，当然他后面也帮了那个钱尼在做辩护了啊。那这个代表是什么含义？你觉得？我觉得川普的律师团队一直在换，那他们说也有说到说，华府有很多还不错的大牌律师都拒绝了，所以表示是说这个案子对一些律师来讲，他们的律师都是要赢，他如果觉得没有赢的把握，他就不太愿意。那另外一种呢，就是说觉得反正你付的这个费用够，那我也就赚这个钱就好了。那大概是这样子。那如果是稍微就是还想再扩大他的业务，还是希望能够再占有一席之地，他可能不敢打这样的这个法律。但已经稳扎稳打的这个律师事务所，他认为说，反正今天输也不是我的责任，但是我可以赚到这么大一笔的律师费用，大概也愿意。可是基本上这个案子，我们从过去这几个月以来，律师撤出的、新加入的、新拒绝的，这个看起来好像并不是那么乐观。换成这个新的律师，你觉得川普这边是不是已经在做心理准备，要长期抗战，甚至面临到会有弹劾的这样子的这个起诉？我觉得当然川普会在意因为毕竟如果说今年下半年众议院的选举共和党过半，共和党过半的话，就一定会提这个民主党过半，那民主党可能就会有这个选举的压力，就觉得说选民站在他们这边，可能会提一个弹劾的案子。那但是假使今天真的提了弹劾案，我也不认为参议院会过2/3嘛但是多多少少对川普是一个很大的压力，就是说被弹劾都是不好受的，所以他大概不愿意看到有这样的情形吧。这个有外面在传说，也有一个说法是川普换掉 Ted Cobb， 主要是说，过去 Ted Cobb 给他的建议都是说协商一些，你要跟这个穆勒特别检察官合作，你只要跟他合作，很快这个事情就会告一个段落。对，事实上没有啊，而且川普现在听说他身边人讲说，他现在希望开始用一个比较强硬的方法来对，包括把穆勒这个丑化成这个 witch hunt 猎物等等，我们会看到越来越强硬的这个互动嘛？我觉得川普的个性就是这样他大概就是不肯认赔杀出的，他要拖下去，要打下去。可是我认为对他最后是不利，但是这个是他当初你如果看他做生意的情况或什么都是非常强势的。虽然有的时候他在做生意上面会妥协，但我看他政治上面他是很难妥协。所以如果不妥协，那最后结果他真的要是觉得太糟糕，他搞不好火大，真的就把穆勒给 fire 掉。如果是 fire 掉的话，这是很大的政治风波事情了。对。我们等一下回来继续来讨论这个案子，同时我们也要谈一下这个对于现在川普手上有的这个外交上的危机之间有什么样的关联性？我们再回来继续谈。